何元帅，细听端详，阵前的花木里就是末将啊，我原名叫花木兰呐、啊，是个女郎、啊。你妈唱的真好听，像县剧团的。你喜欢我妈妈？你妈唱的比县里唱的还好听。见军帖不由我愁在心上，父年迈爹年幼，怎地虎狼。小强，快快快快起床！自己穿啊。洗脸，不洗。你是不是又惹姐姐生气了？姐姐，你别生气了，我带妈妈去洗脸。小强，照顾好妈妈啊。好。
今天咱们来讲孙犁的一篇小说《芦花荡》。故事发生在抗日战争的岁月里，在充满诗情画意的芦花荡里，一个干瘦的老头子整天自如地穿梭着，他让抗日将士们感到快乐，让日本鬼子感到胆寒。他自信自尊，他有柔情，有热血，有仇恨，他是一只勇敢的鱼鹰。下面就让我们一同走进芦花荡，去认识一下这位传奇的人物。校长，你找我？哎，是啊。哎，雪英啊，来，我给你介绍一下啊，这是咱们县光棍委的几位同志，他们了解到你们家的困难以后啊，主动想帮你们家解决困难。雪英啊，我介绍一下，我姓黄，这是县光棍委杨主任，这是县公平律师事务所的侯律师。杨主任，黄老师啊，自从去年雪英他们家出了那场车祸之后啊，父亲走了，妈妈疯了，家里边还有个四岁的弟弟。通过这件事啊，雪英跟变了个人一样。李校长，我们是非常理解的孩子心上所承受的压力啊。是啊，所以我们今天带侯律师来，就是想帮助雪英家打免费官司。这里还有2600块钱。这是咱们县关公一班老同志一点心意。雪英啊，你要好好学习，别辜负社会各界对你的支持啊。哎，雪英，这孩子。张雪英。张雪英，这个给你。好嘞。哎，张师傅，哎，我们走了啊，以后常来啊，哎，一定一定。张师傅，再见啊。好嘞，回见啊。哎哎，好嘞。张华姐，看把你美的，数钱数的呀，嘴都合不拢了。秦嫂，啊，什么事啊？好事儿。好事啊。走。行，到屋里说吧。这事我就交给你了啊！啊，你放心啊。哎，那不是雪英吗？哎呀，这姑娘，几天不见都变成大人了，多好的姑娘，就是家里有个疯妈，哎，也难为这孩子了。雪英，屋里有开水。知道了。哎，赵会计。哎，这事儿啊。可就这么定了啊！哎，你看你从外地到我们村种花多少年了，一个人过多孤单呐，家里有个女人那才算家呢啊，是吧？哎呀，谢谢徐嫂啊。放心，就我这个条件，哎，只要人家能看上我那就行了。放心，只要你别忘了我这个媒人呐，一切事儿啊都包在我身上啊。行。哎，徐嫂，君子兰你带走，以后我赵华将一定重重的谢你。哎呀，别客气，谢啥。哎，赵华将，别忘了过几天到我们家见面啊，把自己打得年轻点，人家虽说是个寡妇，可年龄不到40岁呢，记住没有？我走了。慢走啊，徐嫂。哎，雪英，雪英，来，让我洗。
雪英，这300块钱是上星期你帮我卖花的钱，你拿着给你妈治病用吧。雪英，怎么了孩子？赵叔，那女的来这儿干嘛呢？哦，你是说她呀？那女的是好心来给你赵叔提亲呢。赵叔，可你说过你喜欢我妈。傻孩子，我呀是喜欢听你妈唱戏，你可别当真呐。我不管，你说过你喜欢我妈就得娶她。雪英，可是你妈她……我妈她不疯，是我爸出车祸刺激的她，只要你娶了她，她会好的。给你扔高点儿。哎，扔高点让我接。哦哦哦哦哦！哎呀，想想，快快！小强，姐姐，我和妈妈把饭做好了，等你回来吃饭呢。小强，来，扔过去了哦。晚上的饭真是妈妈做的。对是。小强，你可不准骗姐姐啊。我先你看看吧。你看清楚，这就是我爸，他都死了一年了吗？
我不相信，他是怎么死的？妈，你和我爸还有小强外出开车出车祸死的。我想起来了，你爸爸是出车祸死的。小英今个咋不去学？今天星期天，你看我咋真不懂哎！一大早孩子赶紧去上学。咦，起个大早怕啥？你看小英，还得上学，还得挣钱照顾妈妈弟弟，这才是懂事的孩子嘞。孩子，你不要过多担心，你妈这个病啊，一是靠时间，二嘞让她过上一个正常家庭生活也是很重要的。大夫，我妈能结婚不能？能，只要病情稳定，结婚是完全可以。如果需要的话，我可以给你出一个诊断证明。
姐张君瑞，当当当当当，听声出现，搬救兵接贼，当当，才得安全。哪里当当？谁晓得老夫人你另有打算？当，论门徒来婚姻，你毁灭前言呐！当当当。糟了，说人家在鬼中祥啊，当长老在书官盘呐、啊、当一个是青春，当一个是少年，当相思成疾病，当当当当，两情如险船，当如官似电，你种下了根源，当我问你这些错你可叫谁来担啊？妈，谁呀？你妈说你卖鸡蛋去了，回来了。嗯，回来了。好嘞。哎呀，赵叔，谢谢你帮我照顾我妈妈。谢啥呀？你妈呀，在这帮我浇水，还给我唱戏，你赵叔可开心了。妈，咱回家吧。好。这孩子给我买烟干啥呢？赵叔，大夫说了，我妈没事，可以结婚。赵叔，明天过来帮你卖花。好嘞。妈，你喜欢赵花匠吗？如果你喜欢他，明天你就亲口告诉他。我不说，叫他说。他以前曾经当着我的面说他喜欢你。羞！羞！羞！妈！妈！爷爷，爷爷，奶奶，奶奶，你们好，再念一遍，爸爸，爸爸，爸爸，小强，小强。你想有个爸爸吗？那赵花匠做我们爸爸可以吗？妈妈同意吗？妈妈当然同意了。来，不说了，睡觉。他一早的去徐嫂家相亲去了。哎，妈，走。去哪儿啊？找赵花匠。啊。
妈，走。雪英，你怎么来了？赵叔，你不是喜欢听我妈唱戏吗？我妈是专门来给你唱戏的，你听着。妈，给她唱。很傻。在我家相亲，你捣什么乱呢？赵花匠他喜欢我妈，他不喜欢这个女的。赵花匠，你说清楚，这是咋回事？赵花匠，你到底喜欢薛疯子还是王寡妇啊？你说呀。赵花匠，你个骗子！妹子，妹没想到啊，深藏不露，居然喜欢雪莹妈，我们一点都没发现。老狐狸呀、啊，村长，说实话，刚开始啊，我只是喜欢听雪莹妈唱戏。雪莹妈的情况，这你知道，我呀，还是有点犹豫。可是雪莹这孩子真懂事啊。我呀是被孩子感动了。赵华家，你是个实在人啊。老婆死得早，孩子在外面读大学，身边早都应该有个人了。可是你找谁我都不计较，唯独你说要娶雪莹妈，我最乐意。我是看雪莹爸爸死后，他们孤儿寡女的也怪可怜的。赵华匠啊，赵华匠，你真是个实在人啊！我代表我们全村乡亲们，谢谢你。喝，吃点饭。哟，村长。哎呀，
只顾喝酒了，把正事给忘了。我今天到你这来，是想请你做我和雪莹妈的媒人。雪莹说了，让我风风光光的把她妈娶过去。村长，不知你愿意不愿意啊？愿意，一百个愿意。喝，来，来。小强，睡着了没？小强，过两天赵花匠就要娶咱妈了，你心里咋想的？我跟赵花匠叫酸呀，当然是叫爸爸啦。爸爸，爸爸，爸爸，爸。想不想要？想，想要。那我们找妈妈好不好？走，找妈妈喽。妈妈在哪？哇，找妈妈喽。妈，来走吧。好，好嘞，好嘞。哎，小强，过来。辞了这人世，大概也有了30年了吧。我终于不知道他的姓名。人后黑暗的蒂姆啊，愿在你怀里永安他的魂灵。这一句话表达了对常妈妈的一种什么样的感情呢？会的同学请举手。好，张雪英，你来说一下。这句话表达了作者对常妈妈的深切怀念之情。说得很好，请坐。本文是我国大文豪鲁迅先生的一篇著作，主人公常妈妈是一位平凡的劳动妇女，她粗俗好事，没有文化，但在鲁迅先生眼里，她却是如此善良，足以让我们感受到常妈妈的品质。下去以后，希望同学们能再复习一下这篇文章，温习常妈妈的品格。校长，小英，我正找你有事呢。你看啊，这是咱们学校啊，老师和同学们第三次为你们家捐的款，一共2000元。校长，这里是3800块钱，是学校组织2次为我们家捐的款，现在还给学校，请帮助那些比我更需要帮助的同学吧。你们家不就很困难吗？以前是，现在不是了。
赵花匠要娶我妈了，我们家会好起来的。哦，原来是这样啊。不过这个钱你还……哎，雪英，慢走啊，有什么需要尽管来买。总共是五盆菊花，一盆红叶草，480。你查一查，看钱够不够。够了。哎，给他送走啊。那我们走了啊。慢走。没事吧？谁是病人家属？我是，你是他什么人？女儿。哦，你是他女儿，好，跟我走吧。哦，孩子，来来来。哎呀，孩子，这个病人的命是保住了啊。可是啊，只怕他再也醒不过来了。大夫，他这是什么病啊？医学上叫去皮层状态啊，也就是我们通常所说的植物人。现在医学上啊，还没有更好的治疗手段，
来治这种病，啊！现在你们先回去啊，好好照顾他。只能等待奇迹出现了。校长啊，要不叫赵花匠的孩子回来吧。嗯，雪英啊，赵花匠还有个在外读书的孩子，要不让他回来照顾他爸爸。不，他也是我爸，我来照顾他。雪英啊，你还是个孩子，你们家的情……校长，我已经不小了。过完年我就15岁了。雪英，你家的情况不行，我不同意。我同意村长的意见。雪英啊，你还是个学生，不能让你啊再承受压力了。狗大叔，把车开到我家。雪英，你会后悔的呀。姐，七加一，七加一，把手伸出来算算，等于几？一。嗯，等于多少？快算。七八。等于多少？是不是等于八？是吧？赶快写，写这儿。嗯，好。8+1等于多少？8+1等于9。嗯，好，9，写。好。9+1等于多少？9+1等于10。是，好，写。10+1等于多少？下面呢，我们来举这么一个例子。2的3次方乘以2的4次方，我们看到题板上它就相当于3个2的整体相乘，再乘以4个2的整体相乘。那么在这个式子中呢，我们可以把这个二，它就相当于2的7次方。那么2的3次方乘以2的4次方就等于2的3+4次方。小人啊。雪莹最近上课总是睡觉，我感觉她自己也不想睡，是不是因为你说她身体上吃不消啊？嗯，是啊，我也在考虑这个问题啊。哎，校长，嗯，我想找她谈谈。
行，应该找他谈谈了。嗯，那我先过去了。好。薛英，哎，薛英，县观光委的黄老师来看你来了。薛英，这2万块钱，这是咱们为你父亲去年遭车祸所要的第一批赔偿金，你把它拿着。薛英啊，观光委的同志，为了你们家的事儿，可是四处奔波呀。谢谢黄老师。雪英啊，现在大家都在关心你们家呀，你可不能太固执了啊。那赵华匠说啥都不能再住在你们家了，我们商量以后啊，决定让他先到敬老院，有敬老院负责照顾他啊。赵华江的费用问题我们已经给县里反映了，县领导很重视，说一定要给他想办法。雪英，你可千万不能再为自己增加压力了呀。村长，这钱算是我们家出的，交给敬老院吧。这是你亲爸的补偿金呢，孩子，我不能要。村长，我亲爸已经死了，可赵叔还活着。小姑娘，你就是经常照顾赵华江的小姑娘吧？你有什么事吗，老爷爷？俺家是祖传的老中医，过去治好了不少的怪病，不过像赵华江这样的病还从来没有经历。不过老先生常说，有一种方法，要让他们这种病人清醒过来，不妨你们可以试一试。什么方法？那就是说，赵华江在昏迷前，他在做一件什么样的大事？如果没有做完，就让他继续地把大事做完。这样或许对他大脑是一种刺激，看他有没有什么反应。如果有，他的病就能治，或许能治好。
如果没有，那，那你们就不要再抱任何希望了。不容易呀。坐在我前排的是一位女同学，她有一个不幸的家庭，父亲走了，妈妈有病，她每天6点钟起床，要照顾妈妈和4岁的弟弟才能到学校上课。虽然有那么多的家务等着她去做，但她从来没有迟到过，在她脸上没有一丝生活的苦难。从她身上，我也找到了做一名优秀学生的标准。我改到了上课迟到、爱吃零食的毛病。如果有人问我，我的偶像是谁，我一定会毫不犹豫地大喊一声，我的偶像是坐在前排扎着马尾松的那个女孩张雪英。如果这不幸的命运也降临到我头上的话，我一定会大喊，来吧，让这不幸的命运来磨练我吧，来吧，不幸你来吧。你们笑什么笑？为什么老跟着我？我崇拜你，张雪莹，我让你给我勇气，你怎么老是不给我？这样吧，如果你以后什么都听我的，我就给你勇气。下个星期赵花匠要和我妈结婚，你到我家放鞭炮吧。好啊，我最爱放鞭炮了。那行，一言为定。张雪莹，赵花匠不是植物人吗？怎么和你妈结婚呢？勇气。勇气。给您商量个事儿。啥事儿啊？我想让赵叔和我妈结婚。这是胡闹，一个植物人咋能结婚呢？村长，赵叔已经在床上躺半年了，一点好转的意思都没有，所以我想按照老中医的意思试试，让他和我妈结婚。那你得征求你妈的同意啊。结婚的事儿可是个大事儿啊，别让我将来吃官司啊。村长，你本来就是赵叔和我妈的媒人，这场婚礼你不主持还能有谁啊？雪莹啊，雪莹啊，你真是人小鬼大呀，啊，我算服了你了。村长啊，这2瓶酒是我替赵叔谢谢您的媒人酒，您拿着吧。雪莹，雪莹，妈，看看哪件合适。我想穿婚纱。你想拍多少价位的呢？便宜点的。
他脖子动了。来宾，老少爷们，今天是赵花匠和雪英妈结婚的大喜日子。当然，这是一个特殊的婚礼。啊，这对患难的恋人的结合，是他们的女儿张雪英用爱心促成的呀，还有社会的方方面面的关爱和帮助。今天我们衷心祝愿这一对恩爱夫妻百年和好，白头到老。谢谢你师父。现在请新郎新娘入座。年轻人，你是谁呀？我是赵花匠唯一的儿子赵小天。哦，你就是赵花匠的儿子啊？是我写信告诉你让你回来参加你爸的婚礼呀。你是谁？我，他是我们村长，也是你爸和我妈的媒人。你就是张雪英？对，我就是张雪英，就是我写信告诉你说你爸成了植物人，你说要我们先照顾你爸，怎么现在有时间回来了？我回来是想告诉你们，这桩婚姻我不同意。张小天啊，你没弄错吧？你爸有今天全是人家雪英一家人呐。我这次回来就是要调查我爸成为植物人的原因，
不排除有人要利用婚姻侵占我父亲财产的企图。胡说八道，做人要讲究良心了。村长，现在是法治社会，要讲法，你明白吗？走吧。不准走。闪开。好好好，你们非法占有我父亲，侵占我父亲的财产，我要告你们，咱们等着瞧。我与父亲不相见已二年余了，我最不能忘记的是他的背影。那年冬天，祖母死了，父亲的差事也交卸了，正是祸不单行的日子。我从北京到徐州，打算跟着父亲奔丧回家。到徐州见着父亲，看见满院狼藉的东西，又想起祖母，不禁簌簌地流下眼泪。张雪英吗？好，同学们你们先自习，张雪英你来一下。不许背后说别人坏话。好，同学们安静一下，继续上课。到徐州见着父亲，看见满院狼藉的东西，又想起祖母，不禁簌簌地流下眼泪。
姐呢？我去告诉姐姐。有苏醒的症状，但大脑还停留在昏迷的状态。我建议马上送大医院治疗，很可能有奇迹出现的。去市里看病啊，少说也得几万块。雪英家的情况大家都知道，只有一个办法，卖掉赵花匠的花圃。那赵花匠的孩子天天守在花圃咋卖？就是村长，那咋弄？那也得说服他呀。这孩子啊已经到法院把雪英一家呀告了，咱可不能小看他呀。雪莹的所作所为都是为了他亲生父亲，我就不信他会赢。再不把这花圃卖掉，拿啥给他看病？村长，你不知道他们家卖我家花圃肯定别有用心。你想想，他妈是个疯子，他还要上学，哪来的钱？你胡说，这事儿不是像你说的那样。这就是雪英家。好，雪英，你叫什么名字？
小红豆。那是休命，说大命。不知道。他的大名叫薛翠花。你喜欢炸花匠吗？喜欢。喜欢他什么？喜欢他会种花。炸花匠喜欢你吗？喜欢。喜欢你什么？他喜欢我跟他唱戏。哥们儿，俺拿谁的钱替谁干活？别来，俺管不着。对，哥，这我们家的。张雪英，你怎么着？怎么着？怎么着？好好好，张雪英，你有种，咱们等着瞧。哼，嘿，等着就等着，搬，接着搬。你们。现在开庭，栾川县人民法院民事审判第一庭，依照《中华人民共和国民事诉讼法》第40条、第120条之规定，今天在这里公开开庭审理原告赵小天受被告张雪英财产损害赔偿纠纷一案。本案由栾川县人民法院审判员刘文宪、赵新普、王玉志组成合议庭，原告请宣读诉状。审判长，2006年8月，我去郑州上大学，我父亲身体一直很好。今年9月份，我突然接到我父亲成为植物人的消息，我就有些怀疑。后来我又接到我父亲要结婚的事儿，我怀疑被告之母和我父亲结婚就是要霸占我家财产。我请求法庭判定被告返还我家财产，并追究我父亲成为植物人的真正原因。申诉完毕。被告请宣读答辩状。审判长，原告说诉不符合事实，因为被告不存在侵占原告父亲财产的企图。第二呢，原告的父亲是被雷电击倒所致而成植物人，纯属自然灾害造成，并不是被告母女所致。综上所述呢，请求法院应依法驳回原告的诉讼请求。答辩完毕。被告，你还有何补充？有，请讲一下。在我爸爸死后，赵叔就经常到我家关照我们，我和我弟弟都特别想有一个爸爸来支撑这个家，所以在这种条件下，我们不可能对他有坏心。在赵叔被雷击成植物人之后，是我和妈妈把他接回我们家，吃饭、穿衣、端屎、端尿、擦身子，一切的一切都是我做的。因为我把他当成我的亲生父亲，所以我们家并没有侵占赵叔财产的意思。我们只有一个愿望，就是希望他的病能赶快好起来，因为我和弟弟都太想有一个爸爸了。请指定法庭传唤证人李三根。我叫李三根，是黄石边村的村长。我不会说更多的大道理，可是我知道做人要说真话。赵花匠致残的原因是因为天灾造成的。那天是我把他送到医院里的，而且还有医院的证明。绝不像赵小天说的那样是张雪英一家造成的。
这不是事实。年轻人要讲良心呐。法官，我的话说完了。请指定法警传唤证人黄举任。我叫黄举任，是县关心下一代工作委员会的一名老同志，我对张学英一家的情况比较熟悉。张学英是一个非常懂事、非常善良的好孩子，他勤奋好学，成绩优异，乐于助人，非常讨人喜欢。他不会干那些寻人利益的事，更不可能去侵占赵花匠的财产。我可以以个人人格担保，请法官明察。原告，你是否同意调解？不同意。被告，你是否同意调解？现在休庭十分钟，合议庭将对案件进行评议。还刑清白，还刑清白，还刑清白，雪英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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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现在继续开庭，全体起立。原告赵小天诉被告张学英财产损害赔偿纠纷一案，现当庭宣判。依照《中华人民共和国民事诉讼法》第64条第一款之规定，判决如下：驳回原告赵小天的诉讼请求。别等着他，我还会继续上诉。谢谢你，康老板，我替雪英一家谢谢你啊。哪里哪里，关爱别人不也是关爱自己吗？康老板一直热心于全县的慈善事业，他可是做了不少的贡献。好，哎呦，黄老师，您可别这样夸我，我只不过是做了一件力所能及的事情嘛，是不？是啊，雪英为了赵花匠能到市里看病，他才把这花圃卖了的。哦，那这样吧，以后雪英给赵花匠看病缺钱的话，您尽管说。一定，一定。那好，我先走。黄老师，再见啊！哎，雪英啊，雪英，康老板要走了。不用不用，让孩子忙去，我先走。哎，好，好，再见啊！对，好，刘部，刘部，来来，快点啊！来，大叔，路上小心点啊！哦，好嘞。再见啊！再见，再见。我家邻村有一个姓客，年纪不小了，已经长途跋涉了20-30年。他读过私塾，年长后外出闯码头，碰了几次壁，穷愁潦倒，无以为生，回来做了姓客。他做姓客还有一段来由：本来村里还有一个老姓客，一次村里一户人家的姑娘要出嫁，姑娘的父亲在上海谋生，托老姓客带来两匹红绸，老姓客这样送给远方一份礼，就裁下窄窄的一条红绸捆扎礼品，图个好看。没想到上海那位又托了一个。